镜头转来咱国内，即马 AI 长时行，国科会按算伫5年内投入360亿，甲台湾打造做 AI 之岛，要来争取华语文的话语权。不过专家就提醒政府，未来制定 AI 相关的法令，都要注重发展 AI 对劳工事业也有产业转型等等的影响。 讲一句中文，经由泰德语言模型电脑使用客语来做出回应。这个模型甲公共集团的台语台、客语台产出的节目内底所用到台语甲客语拢包入入去，加上公司的国际新闻甲节目制品，斗阵来丰富资料库内容。考虑 AI 方面全世界，中国百度推出部署文心一言，咱国科会也推出泰德，要增加华语文的影响力。如果它被恶意的国家、组织或个人他所错用的话，我们要怎么办？他记得很多，然后所以呢，我们有一些产业或者是工作即将要被这些人给取代。学者认为讲 AI 发展牵涉国家的主权、性别平权这面向，也带来不少产业的失业问题。参加会议的路团代表坦白讲 ，AI 虽然产生新一波的工作机会，不过造成的失业的冲击更加是袂使来忽视。我们必须要去面对包括数位转型，包括公正转型，不只是低薪的风险还有包括说因为这些科技所可能导致的新的风险。 路团提醒，政府未来伫制定劳工政策顶边，除了讨论基本工资这部分，未来伫制定 AI 的相关法令，更加应该爱顾及 AI 对劳工失业、产业转型这影响，将发度降低对社会冲击的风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